魔兽不死，真三永存。大家好，我是麦克，欢迎大家继续收看今天的魔兽争霸视频比赛。好，这一场给大家再带来一场令神的对抗，令神对抗搜印啊，两个兽族选手。好，地图是来到了 Flood Dance。令神这边这个选手真的还是非常招人喜欢的啊，这个成功女婿。然后呢，这个打法也是真的是比较飘忽，属于那种灵活多变的类型的兽族，非常个人是很欣赏的啊。我相信也有很多的观众应该是对令的感觉应该都不错好吧，开头呢继续宣传这个淘宝店，先说一下，右下角呢这个手机淘宝 APP 扫描一下二维码就可以进入到我的店铺里面，店铺名字叫张先生澳洲金月购。对，最近这段时间有很多人找我买奶粉，但是奶粉真的是不好买，奶粉真的是不好买。前一段时间真的是号称是澳洲遇到了有史以来最严重的干旱，这个牛羊真的是死了一片一片的死，一片一片的死亡。对，导致了不仅牛羊肉价格疯涨，奶粉的奶源也非常的不足啊！现在这边奶粉这个价格真的是，我天，看了有点吓人了已经。这边现在这边找我订的基本上都得，我就说那没办法，只能是排的吧，对吧？慢慢排，买到手就算什么，我也没有办法保证。有需要的可以提前跟我说啊，保证提前1个月跟我说吧。就从跟我说以后到拿到手的话要提前1个月。其他的都还好说啊，保健品这些东西呢都可控，好吧？有什么问题的话，大家随时欢迎在这个旺旺上跟我说话也可以。我们来看一下啊，搜印这边呢是首发了先知，而且采用的是一个单地动速跳科技，前期20加人口的这个2加20人口的这个打法。另这边呢是一个暗影猎手手法，我感觉你这暗影猎手真的，另的话你最近这段打法真的是天天打暗影猎手。真的是天天发暗影猎手，好吧，你这个也是有点迷啊。好，而且是商店是补在外面，双地动开局没有跳科技。好，我看一下你准备怎么打吧？你这个勾这个胖子啊，勾这个胖子，但是剑圣这个先知抓了过来，先知肯定先打狼，肯定是先打狼啊，狼的经验先打那个蛇棒的话，这个特别脆啊，很好打。而且也可以获得经验，对，好，再换一根蛇棒，然后点，对，双方是先打召唤物啊，你召唤一个蛇棒，你打掉一个蛇棒，然后打一个狼，一个蛇棒是1级蛇棒是12点经验，我跟你讲，这暗影猎手被打的有点残，这暗影猎手被打的有点残了，往后撤，走，双方在互点，再放一根蛇棒，这个狼，然后开始咬这个蛇棒，蛇棒都要反补，我全66了，兄弟。看一下果然是能拿到经验啊！蛇棒反补掉了，666真的。好，2等颗粒也升起来，但这边2等颗粒速度明显是要快一大截啊！那时候再补一个药膏，现在是他前期是72点的经验，先知呢是24点经验，他拿到2个蛇棒的经验啊！双方再互相点，你们两个真的是相煎何太急啊！都是一个种族的英雄，对不对？我是红眼，你呢？你别急啊！我是眼睛冒火的那种，对，我也不知道我是什么颜色。打鸡2匹狼，哇，这个大鸡很凶残，兄弟，1打3吗？我去，差点过来个十字围，很嚣张。我先知又杀了过来，继续先点蛇棒，我去，我又反复掉了，这先知，先知49点经验是什么意思？49杀了一个苦工吗？杀了一个苦工，你没看到？刚才那个蛇棒经验应该是没有拿到。好，再继续放一个蛇棒，我天！那时候因为前期他放那个蛇棒，那是耗蓝不多啊，30点，只耗30点了。好，继续练一下级，蛇棒在后面发挥一下这个威力。我兄弟为什么要打我的蛇棒？打掉一根蛇棒，然后再放一根蛇棒。好，这边也抓了过来，这一下被抓了的话就有点惨了。被抓了的话，我去，没有补到。好，先把蛇棒打掉，走，对，
这边呢双方现在三方混战啊，一块，不好意思，嗓子有点不太好。野怪在中间也是玩得很嗨啊，玩得很嗨。这边是网住了另一个大鸡，但是这边呢，搜印这边有个大鸡被围住了。哎呀，我这个大鸡能走开吗？哎，一把医疗波，加速，走人啊！不怕，我不怕，走。回头再点你个狼，啊，狼被打掉，打跑一个狼，然后这个大鸡能死掉吗？死不掉。这边兽栏已经完成了，D4也马上就要完成，暗影猎手2发。我这边是2发了个剑圣，这去，现在这打法我真的是啊，打法多变是个好事啊，打法多变真的是个好事情，要不然的话太单调，看起来。这个大鸡现在是只有32连血啊，躲在角落里边瑟瑟发抖。哎，这两匹狼要进去干这个大鸡，哎，这大鸡赶紧跑，哎，能不能躲过去？暗影猎手给把医疗波，哎，我跟你讲，我有90点蓝，来把医疗波，你信不信？一把医疗波让你心碎，为什么不给这个大鸡加一把医疗波呢，兄弟？这么抠吗？这狼在最后的消失的前一刻把这个大鸡给啃死了，哎呦我去，这你妈！亏大了呀，兄弟！你这一把医疗波你留着干啥呀？对不对？你刚才明明有90多点蓝的，哎西吧，对吧？另一个心里边肯定是说了这么一句话，哎西吧，这是什么意思？他以为我感觉他应该是以为那个狼会被被动先射掉，这大鸡死不了。结果没想到狼的最后一刻啊，打出了一下攻击，把那大鸡给咬死了。哎，有点意思，这也是有点意思。好，这边是先知加暗影猎手的组合，这是一个比较古老的组合。这边呢是先知加这边是暗影猎手加剑圣的一个组合，这组合也是真的很神奇啊！它是应该是一般来讲都是先发剑圣，2发暗影猎手，变换一个位置，换了一个位置。这边是先知加暗影猎手，其实这两个英雄都是靠魔法实弹的。暗影猎手号称是一个敏捷型英雄，但他妈的这哥们儿应该纯靠魔法实弹的。好，这边继续练。这暗影猎手等级也不高啊，2级多。哎，这边被抓了，然后赶紧撤。先知，那个剑圣呢？兄弟干啥去了？赶紧回来，打架呀，对吧？往哪跑？好，我把中间的小鱼人点位给练一下啊。先知已经达到了2级，暗影猎手这边马上就要升2级。好，2级到位，医疗波我也有，给起来。剑圣，哎，抢到一个宝物，把这个大无敌给抢掉了，好吧？也是你剑啊，剑圣还是剑，没办法。好，先知在这边继续带着暗影猎手，然后在中间逛一圈，哎，剑圣在这边转来转去，然后顺便偷一下这个狼的经验。暗影猎手带着兄弟们继续去练级，你这个蛇棒插到这个位置好像有点问题啊，兄弟。好的，我又恢复指环。我有恢复指环，暗影猎手顶上去啊，兄弟！我恢复指环干什么？好，3级到位。这边先知呢还只有2级出头，暗影猎手也只有2级出头，这边等级显得稍微落后一点。撒粉，对，哎，剑圣又来了，我去！哇，这真的是剑啊！撒粉的时候你不在，一会儿我再过来。暗影猎手这边打到一个盗蓝权杖，直接把它给卖掉了。那你这个留着也可以啊。到了3级的时候，如果打团战。抽一把对方的暗影猎手，你自己多50点蓝，对方少50点蓝也可以啊，这个也是可以的，实际上。但是他没有这么做，他直接把所以这边直接是把那个抽蓝棒卖掉了，好吧？那46人口对46人口的搜印对45人口的力。好的，双方现在是一个2英雄加大鸡狼骑兵白牛，这边也是大鸡狼骑兵白牛的一个部队，这边是白牛有3个。这白牛数量比较多啊，这边白牛是2个，狼骑兵2个。好，哎，我跟你讲，令现在拆到了搜印的家里边，搜印在外面练级，我怎么说，怎么回复，怎么办？好，回城了。你别输，然后打一个加速手套，没什么太大的作用。拆地洞，对，拆地洞要回城。这边这个令的话阵型不好，拆掉2个地洞回城吧。不回城吗？我操，还要打，这么凶！你直接在搜印的家里边跟人开始对刚，我感觉你有点狠啊，兄弟，我感觉你有点狠啊！好，
这边有是地洞的辅助啊，这边地洞的辅助，然后再拼命的防守。我跟你讲，现在是感觉令的话非常强势啊！家里边我就不走，我开打我就不走，因为我这边是只有我这边有3级的这个暗影猎手不行了，对，还是要回城，还是要回城。这阵型实在是有点太乱了啊，有点太乱了，这个没有办法，回城了。剩下的蛇放被清理掉，这一下子的话，感觉搜印是吃亏了啊，因为他被拆掉了2个地洞，现在是43人口，另的话是49人口，而且是双方是交换了一本回城，我这边一点都不亏。好，剑圣再回头练一下这个6级的大怪啊，看一下大哥求给力能掉一个什么宝物不？你说兄弟？加一下血，然后再上来继续打。求给力啊，兄弟啊！来，打到什么道完权杖？道完权杖和那个礼节便携啊，这道完权杖其实我感觉你给小白用一下可以。你要不你卖张？这卖的有点太随意了啊！逮着什么卖什么。好，先知和搜印这边带着先知和暗影猎手来继续练一下。3级的先知召唤的是2级的狼，恐惧之狼。这狼的话就会暴击了，暴击一个，对，36点伤害，可以。我有36点伤害，如果2只狼的话，那就一下子72点伤害也可以啊。想想，我这边又打一个蓝拳场，有本事你再卖掉他，我这边暗影猎手练级能到4吗？差不多能到4级。这边是打一个港式守卫，掉了一个什么宝？恢复钥匙，哇，这个东西好啊！这黑浮游掉恢复钥匙啊，兄弟，是相当可以啊！6级的黑浮游掉一个大恢复钥匙，这东西500点生命值和200点魔法值啊！这相当于是一个小蓝瓶了，小蓝瓶是才补150点蓝，对吧？一个大血瓶才补500点蓝，这个东西比一个小蓝瓶加一个大血瓶还要厉害。我这边也在练这个黑浮游啊，黑浮游已经练掉，我这边打一个什么东西？哇，25秒大无敌，我去，这也很给力啊，非常非常给力。但是这个大无敌如果是比如说你首发剑圣的话，然后切对方的英雄，25秒大无敌，那就不说了，那相当可怕啊，相当可怕。这2个英雄拿着的话，感觉好像没有那么的给力啊，有点这种感觉。好，这边双方都是开始开分矿了啊。松韵这边分矿扔下去的很早，已经马上就要成型了。另这边的话，分矿是刚刚开始造，没多长时间。我跟你讲，你听说你这个分矿扔下去的早是吧？我先切你一波红再说，给我切，我再切，来一刀，上兄弟，干你！苦攻反抗了，等死不是状态，我去，2刀跳劈就跳到苦攻身上去了，我跟你讲，你这个真的是砍啊兄弟！对方来了，走，疾风步啊！这是自己人，看错了兄弟，眼睛有点小。好，这边搜印的话还是过来了，要保分矿，肯定要保分矿啊！分矿的话不能这么轻易就被你打掉了，至少也得防守一下。守不住那是说守不住的事情，不守那就有问题了。看相应这边已经研究略多啊，双方都已经研究完略多了，好吧？那就当我没说啊。怪不得你们这么喜欢拆家呢！这边还是把你的分矿给端掉了，一下子迅速回城，走人啊，不能打。还是那句话，现在阵型不是特别的好。好，这一下子的话，令是剑圣侦查到这个分矿以后呢，一波大部队直上，用一个横存的代价，然后拆掉对方的这个分矿，而自己的分矿呢，已经建到了超过2/3啊，2/3嘛，对。剑圣现在是3级，身上背一个大恢复钥匙，然后暗影猎手这边是4级，背了一个小蓝瓶，然后有一个大蓝权杖，有回城啊，不怕，到时候一旦有问题的话就赶紧回城。这个地图上说实在这宝物也挺多的啊，这黑浮游掉的东西真的是挺厉害的，我以为这黑浮游掉的东西就比较普通，没想到有这么神奇的效果。掉一个这算是几级的这个消耗，是吧？大血瓶大蓝瓶那就是算是3级的消耗，应该算4级的消耗。你这边又打一个大恢复钥匙，剑圣和暗影猎手各拿一个大恢复钥匙，这了不得啊，兄弟！200点魔法值能帮你多放2把医疗锅呀，对吧？还有剩余。
还有剩余。这边刚才是练了个什么？我这边又打了一个25秒大无敌。你们两个真的是啊！我打两个恢复钥匙，我打2个大无敌，对吧？谁也不欠谁啊，谁也不吃亏。好，另一这边的这个分矿已经造好，我们开始进行采集。双方现在在扫地图啊，扫地图。你们要真扫地图的话，你们赶紧扫啊，赶紧扫，兄弟！哎，我跟你讲，这科多不要上去扛，那科多千万不要上去扛，你身板不行，身板不行。别看你1000点血，个子又那么大，但是你身板不行。这大哥打你的话还是挺给力的，哇，又一个大无敌。怎么说呀，兄弟？我现在这个东西有点多呀，对不对？是一个紫药瓶，然后呢，捡一个大无敌，把加速手套扔下，捡了一个智力加3。哦，好哎，这简直就是我看的真的是非常的赏心悦目啊！哎，所以这个剑圣呢，剑圣赶紧去捡，剑圣去捡你的这个加速手套吗？要不要跑得有点远啊？这样子跑过来捡这个加速手套。哎，剑圣过来切地洞。对，慢慢切地洞。我这边呢是双方现在人口都不少，搜印是59人口，另是68人口，71人口啊！你这个人口真的是有点多了啊！双方现在怎么说？网住一头狼，然后先把这头狼给驱散掉。先知在接下来的这个比拼当中会有点吃亏，因为他的狼的话，对方这个白牛还是很容易克制的。但是剑圣你就没什么办法克制，你怎么能驱散对方的疾风步啊？但是你的狼的话，我是可以驱散掉的。哎，这边有一头狼，然后过来要搞事情啊，啃这个分矿的农民。好在这个狼呢，快要到时间了，我能啃几口也算几口了，还可以的。哎呀，再咬一口，好，到时间了。双方在中间排兵布阵，准备战争是一触即发啊！这一场比赛应该就是最后的一场大战了，看看能打出一个什么样的操作。哎，这个剑圣，我告诉你不要耍骚啊，千万不要耍骚。这边有好个狼骑兵加暗影猎手，你耍骚的话，哎，2个科多完，这下这个阵型不好。福克斯的这个搜印的阵型不是很好，2个科多在后排被网住。闪电电，先知闪电电，然后这边给科多套了一个闪电盾，那没有用，瞬间被驱散掉。狼骑兵一拥而上，开始殴打科多啊，2个科多瞬间倒下。这一下子人口就大劣势啊！现在实力是71人口，所以只有61人口。剑圣这边血量不多啊，我剑圣很果断啊，直接吃掉那个大灰不要水，继续上。暗影猎手5级，兄弟，暗影猎手5级身上有小蓝瓶，还有大灰不要水，还有一个手掌棒。我天，这是补血效果是1级棒，补血效果1级棒。剑圣顶起大无敌，然后继续砍这个科多，又砍掉一个科多，然后暗影猎手再一把一道锅，然后我们开始吃小蓝瓶了。先知这边顶不住了，先知要回城。这样的话，先知要回城的话，基本上可以宣告这一场比赛。另的话是大优势，对，另现在是70人口，对方只有54人口，而分矿的话马上要被端掉。这样子的话，我看你怎么打。这边呢是小蓝瓶吃掉，现在这个大灰不要水现在还没有点啊，还有200点，还有200点蓝呢，这是200点蓝，兄弟，这不是别的，200点蓝，500点血是小意思啊。对，好，分矿被拆掉。所以现在是做最后一搏啊，兄弟直接上，先知4级，暗影猎手5级，我这边暗影猎手也5级了，别小看啊，真的是也是已经5级了。这边网着一个大鸡，这个大鸡，倒下一个大鸡，先知这个位置，先知这个位置不好，剑圣在砍你的先知，哇，这个5级的有一个剑圣真嚣张一匹啊，谁来制裁这个5级的剑圣？我就问你，我又砍到一个狼骑，然后这边是节节败退，先知现在已经是。只有37人口的搜印啊，溃不成军。这先知可能一个跳皮要把你放倒，那就坏了。哎，一个跳皮干到一个白牛，哎呀，先知说这他妈要跳皮跳在我身上我就挂了。对，好吧，现在是只有31人口的搜印啊，先知5级了，先知也5级了，放了一个幽灵狼出来，哎，我给你看看什么叫幽灵狼，在背后偷袭你，咬你也好，咬你也不错，也可以啊，慢慢咬你这个剑圣，对，暴击，兄弟来。求给力！哎呀，先知被网住，先知没地方走，先知吃一个血瓶还是不行，呀啊，没有一把一刀包没有夹住啊，还是把这个先知给放了。这样的话，这剑圣非常嚣张啊，拼命的往前顶。好，这边的这个暗影猎手已经是最后一把一打锅了，也是最后一把一打锅。这边只有23人口还在坚持，搜印你好样的啊！搜印是23人口的人，哎呦我去，
这剑圣又来了，一把疾风步上去，然后把暗影那手也给放了。这样的话，所以基本上已经所有的兵力损失殆尽，打出了GG，好吧，这场比赛还是蛮精彩的。那恭喜你拿下这场比赛的胜利，我们下一场视频再见。